一年前的大选之夜，唐纳德·川普的胜利震惊了整个世界，许多人都不看好他。To all Republicans and Democrats and 我要对这个国家所有的共和党人、民主党人以及无党派人士说，我们是时候团结到一起了。在他的就职典礼上，川普向帮助他胜选的工薪阶层选民许下了承诺。Politicians prospered.政治家们成功了，但是工作没有了，工厂关闭了。这类美国浩劫结束于此时此刻。Stops right here and stops right now。战略家约翰·费赫利说：“川普参加竞选，预示了美国政治的一场地震。”I think the Republican base voter. 我认为共和党选民现在成为了川普的支持者，他们认为共和党中任何妨碍川普总统的努力都是对他们的直接攻击。但是川普的总统任期一开始就爆发了大规模的抗议游行，而且白宫发言人肖恩·斯派塞对参加川普就职典礼人数的陈述引起争议。这是有史以来参加人数最多的总统就职典礼。是的，无论是在现场还是全球范围内。川普总统上台后，成功任命尼尔·戈萨奇为最高法院大法官，而且他对于经济的把控为他赢得了很高的评价。股市繁荣，对伊斯兰国的军事打击也取得了一些胜利。但是，川普在和他的共和党盟友们在参议院推动的取消奥巴马医保法案时遭到了挫折。艾伦·里奇曼说，这让总统的计划陷入僵局。共和党人掌控了白宫和国会，可是一事无成，没有任何一个对政府有统一掌控能力的执政党像他们那样无所作为。总统发推特的习惯也造成了很多干扰，比如他在夏洛茨维尔致命抗议后发表的一些争议性言论。但是抗议双方都有一些非常好的人。拉瑞·萨巴托说，这种混乱场面以及国会缺乏政绩的情况，使得川普的民调支持率很低。大部分美国人现在认为川普这个总统当得很糟糕，他们不认同他的工作表现，而且这种不认同愈发严重。马修·达莱克说，但是川普竞选时的集会和推特让他的支持者保持激情，同时也让国会中的大部分共和党人效忠。因为他在民调中有非常坚定的35%-38%的支持者，这让控制国会的共和党人很难公开挑战他。萨巴托说，最近有关俄罗斯调查的刑事指控给白宫蒙上了阴影，这给川普总统任期的未来走向增加了不确定性。所以他能翻盘吗？可以。他能连任吗？当然。有时最难的部分是第一次胜选，但是他在给自己制造困难，无论是推进他的计划让共和党人继续掌控国会，还是在竞选连任方面。川普当选对于美国政治来说是一个决定性的时刻，但这件事对于美国以及世界的影响还是一个未知数。美国之音记者马龙，华盛顿报道。